华灯初上，流光溢彩，群星闪耀。2022天狮集团全球招商峰会领袖晚宴盛况空前，这注定是一场难以忘怀的盛宴。来自全球各国优秀的系统领导人走上红毯，代表天狮全球事业的最高荣耀，让闪耀的光芒再次点亮全场。天狮事业在全球发展的28年，始终秉持健康人类、服务社会的至上责任，全面开启全员营销、全员直播、全员招商的战略。每一位天狮家人都是这场奇迹的缔造者，你们是天狮事业的传播者，天狮感谢你们，印尼欢迎你们，荣耀晚宴，分享收获喜悦，感受天狮魅力。今夜我们一同在印尼共同度过难忘时光，感受天狮事业带给我们的幸福人生，同时更加心怀远望，期待天狮事业的蓬勃发展，期待万众瞩目的土耳其之约，共同祝愿天狮让生活更美好。